因为他打呼很大声，他上网买了一个防止打呼的神器。这个神器有没有用呢？我们待会见真章咯。防止打呼神器好像没有用嘞，我都已经戴耳塞了。是吧？今天我跟山姆一起睡同一间房间，因为他打呼很大声，他上网买了一个防止打呼的神器，就是把这个嘴唇给贴起来就不会打呼了。这个神器有没有用呢？我们待会见真章咯。防止打呼神器好像没有用嘞，我都已经戴耳塞了。山姆，好像没有用哦，好像没有用哦，是吧？没有用啊，鸡巴，读书真的非常的重要，如果不读书的话，就会很有机会像鸡排妹一样被判有期徒刑4个月。对判决来说的话，你怎么看呢？因为他还是要继续上诉嘛，那如果他这边要上诉的话，我们也会申请检察官一起上诉到2审。这边的这个判决怎么看？心情非常的好，我觉得公理正义终于获得了伸张，然后鸡排妹被判有期徒刑4个月，所以现在就是一个前科犯的状态。你觉得法官判的怎么样？我觉得其实判的已经相当的重了，因为他之前在开庭的时候就是当面呛检察官说，都给你资料了，你还不认真做功课。然后检察官在当庭也是讲说，希望法官可以从重量刑。但是我希望说是可以不要得一颗罚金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行为已经非常恶劣，然后饭后态度也不知悔改，所以我觉得希望可以直接进去关。他之后要上诉，对，我们这边也会申请检察官帮我们一起上诉。那势必之后你未来也要出庭之类的。因为我这个案子已经交给律师了，如果时间可以的话，我会出庭。因为我自从被他公布我的电话之后，我每天都以泪洗面。我半夜想到，我就是哭着醒过来，这件事情对我造成极度严重的伤害。